享今天57号世界珍宝鉴赏大会开始。好，首先欢迎各位呢参加莅临我们世界珍宝鉴赏大会的现场。那很多的观众朋友们呢都踊跃了报名，我们参加我们的节目。那我们也收到非常多的信件哈。在这边呢也要跟有一些观众朋友们说声抱歉哈，因为我们这个处理信件的时间呢有时候呢会稍微比较晚一点哈，大家也不用太心急。当然您如果真的很心急的话呢，也可以拨电话到我们节目单位来哈。那我们甚至呢也碰到很多的观众朋友们，他们是直接把珠宝哦几千万的珠宝然后直接把它拎过来请我们要那个鉴价，然后请我们要那个鉴定一下哈。那我们电视台的话呢不是鉴定所哈，您这样拿过来的话说实在有点危险。那麻烦收到我们的通知以后您再自己过来哈。那在这边呢我要特别跟一个这个先生哈，而且呢是贝贝呢说声抱歉哈，就是我们的朱贝贝，朱贝贝不好意思啦哈。来，我们先欢迎一下朱贝贝哈。那为什么要跟他说抱歉呢？因为朱贝贝在去年六月的时候呢，他儿子呢就已经用 email 跟信件呢跟我们制作单位来联络。那因为我们制作单位呢这个处理的速度稍微比较慢一点，那朱贝贝呢很心急，非常非常的心急，所以呢他在这个去年年底的时候呢陆陆续续来了两次。第一次来的时候呢他都没有带东西，他想要来看一下说哎，我们这公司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啦齁，那到底是不是真的有做这个节目啦齁。然后呢另外呢我们在这个制作单位在跟他讲说哦，那贝贝哎，你都没有拿东西来，我们也很难帮您看啦齁。那因为我们要拍张照片给我们的这个鉴定师齁，我们的拍卖官来看，所以呢第二次呢北北果真就把他的东西给带过来了。那北北说他们家里面好多好多古董齁，他唯一能够带过来的话呢是带画作来，所以呢他来我们这个公司的时候呢就带了一批画过来，然后请我们制作单位的人帮他拍照齁。来，我们特别谢谢这个朱北北啦齁，那从去年一直等到现在，我不好意思齁跟你说声抱歉。那这个朱贝贝的话不好意思，我先问一下您今年多大的岁数？今年91。哇，你看91岁了。贝贝真的很不好意思齁，90几岁还让您这样子舟车劳顿这样跑来跑去了齁。那没有关系，因为您今天所带来的东西的话真的非常值得大家来观赏齁。尤其是我们在节目开录之前的话呢，我们所有的鉴定师呢花了最起码有3个小时在看这一批古物上面。那有一些东西呢是有一些争议的齁。那待会呢我们再请那个贝贝告诉我们大家您到底是怎么样收藏来的齁。好，特别欢迎我们朱贝贝。另外呢我们要特别欢迎的呢就是 Michelle， 欢迎 Michelle。好，另外呢还有我们的鉴定师李承伦，李老师欢迎您。大家好。好，另外我们的派派官佩瑜欢迎您。好，另外还有我们的邱教授，欢迎邱教授。大家好。好，首先呢我们赶快欢迎一下就是我们朱雅思朱贝贝。朱贝贝你好。你好。朱贝贝，第一个问题我要先问你啦，你为什么会想要参加报名来参加我们的节目？因为从去年的六月一直等到现在。我因为见到你们的节目，我每次你们的节目啊很好，我是经常看所以引发我的动机啊，所以要把这个东西来请教你们指点一下。所以你是要来看我哟？你是要看那些古董？看我很容易啊，我们看到这些古董很难啊，你知道吗？你知道那个佩宇啊哈，在这边等了那么久的话呢，都还没看到真机啊。看你也不容易，看我真的很容易，看到真机很难。你今天带来的东西，其实里面的话。说实在的真的是非常的精彩啦。我先问一下那个朱贝贝，您的这些古董的一个收藏，甚至是名画古画的一个收藏的话，是从哪里来的？这是我家里带来的这个我来台湾很早我35年一月就到台湾来那个时候上海由上海来，那时候还没有通航，也没有飞机，也没有人船是上海这个公安局的关系啊所以我找的一个民船商船跟他们来。那这些东西的话是您自己买的？不是，一直到最后我在上海家乡大变那个时候共产党已经开始清算斗争杀人了。对，那么我们家里我还有母亲还有姐姐啊什么在家里就因为我那个时候一段逃难出来的时候啊，我们家里并没有给我多少钱因为我年轻了，那个时候10几岁啊怕乱花了，对，反正就是供给你租车学费啊，一直到最后到了上海，到了这个大变动了
我们家里就变财产了。嗯，变财产就把东西慢慢的往上海运了。那时候上海我们也有房子了。你印象当中就是小时候你们的生活环境算是不错就是了。那是地主嘛，他是共产党，就是地主，共产党对象嘛。那您这些东西那时候来台湾的时候是怎么样把它装过来的？因为逃难其实说实在，小黄鱼带着装过来，装过来呢，那以后啊，我跟我台湾你有联系上了，对，联系上了，可是没有交通，嗯，没有交通，最后是上海市警察局找到，嗯，听我介绍一个商船，嗯，是装面粉的，装面粉的，哎，摩托船啊。那这个我也没看到这个船，反正就是什么时候你上船，你到台湾到去好了。那么这个东西啊，衣服啊，杂东西啊，因为我离开，我一个人在上海啊，那时候我母亲还没到上海来，还守在家里，我就把这些东西啊，就带这个船上装的，带得来以后，就在基隆上岸了。好，那个朱贝贝，你这些一篓的东西，听说。您自从来了台湾以后呢，啊，这个您就把它搁在那了，哦，是不是？连打开都没有打开啊？是来台湾以后没有打开，嗯，这个东西没用嘛，不是日用品嘛，嗯，没有打开，以后就不久就当了公务员了，嗯，当了公务员了，我有更没有时间去打开它了。没拿出来玩过用过没有过年的时候没有把它端出来，然后过年我们用不到这个东西啊，过年我们另外还有啊好，另外有也不用这个就对了，这个大小蛮适合的，这个东西当什么装控肉吗？不是巴赖啊，我到台湾来，我找了一块假石头啊，在湖边这海边角可是放在里边弄水啊，上面长草啊，你就把它当花盆，哎，当花盆。以后他们讲说你这个东西是古董啊，嗯，我说我晓得它是古董啊，嗯啊，但是我不知道古到什么程度了，对，当花盆嘛。结果要这一讲，我就把那个东西拿掉了，我就把它收起来了。那如果是爸爸妈妈那个年代的话，最起码有清朝了，对不对？清代了，照讲应该是清代的，清代应该没有。他有一个朋友看过。他说你这个东西是古董，因为朱先生是35年的时候就来台湾，他现在你年纪的话呢，高龄是91岁，是不是？对，哦，91岁，所以来了很长一段时间哈。如果您出生就有这个碗的话，这个碗也是90几年啦，哦，也是老古董了。好，我来，您自己估呢？啊，您自己估多少钱？这个我总算2-3万块钱吧，我现在想这样子了，放了那么多年，对不对？应该要有了。不过我没打算卖掉，2万块，他估的价格是2万块。好，这个是八仙，哎，你没有打算要卖哈？没打算卖啊，没有打算要卖。没，我这个都是没打算要卖的，真的吗？就是来鉴定的这个东西，真的假的，究竟是不是古的？您如果要卖的话哈，你马上告诉我们，就不要鉴定价格，我们就私底下，我们就直接谈。会会会，邱老师很有心。会会会。好，来，我们来佩宇可以哈。好，来，我们来评估一下哈，这个八仙碗呢，那朱贝贝很客气哦，他估了一个价格是估2万块，目前市场上参考价是多少？请见价。5万元。哇，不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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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这个为什么价值5万？我看它的那个画工其实是画的非常的细致。是清朝，是它是清朝，清朝应该是没有问题。对，它是清朝。他那个朋友讲也说是明末清初仿清朝仿明末的。这个器型它叫做那个折颜碗，它叫折颜碗。那折颜碗就是说比较常出现，其实是在清康熙左右，也是清早期了。对，那其实真正在明代的折颜碗，其实我不觉得是仿明末，因为其实那个算是康熙年代就比较流行的一个产品。那它的这个器型是折颜碗，然后它的这个八仙是就是所谓的五彩，也是五彩。那五彩也是康熙年间就是说很流行的一种品种。那我刚才看了一下，哦，就是我觉得这个碗还蛮可惜的，就是它的八仙其实画得很不错，彩也上的很漂亮，那只是很可惜，就是在它的这个白釉的这个部分啊，就是说它就变黄了，而且有很多很多的小开片。假如说是它的整个白釉是像这个底胎这样子这么白的话，那这个价值可能还不值。为什么它的为什么底胎的颜色跟上面的颜色的话是不一样？哦，其实有这种可能性是这样子，就是因为这种五彩的话，它实际上是多次烧，它不是一次烧出来的东西，
烧很多次。它在烧那个在烧制的过程里面的话，它挂釉哦，就是那个外面那个釉跟里面那个底层釉是不一样的，所以才会出现那个碗底的那个颜色跟外面的颜色不一样。那可是像这种东西，假如说是你价钱要好的话，你的白釉一定要很白很细致。来看一下这个白釉真正的一个颜色的话，对，这一件是清，就是康熙的那个五彩八仙的观音瓶啊，这一件就大概就拍了160万人民币，大概台币800万。那我们可以看了一下，像这种高价的东西，我要讲第一个就是它浊气绝对会比原气要来的值钱，浊气就是站着的，所以瓶子会比碗来的值钱，这个是第一点。那再来，它这种器型都很大，那这种器型很大。那再来，我们可以看到，你看它的这个白釉的部分一定是很细致洁白的，那当然，这个五彩最重要的当然就是彩的颜色跟画工嘛。那像这种能够高价的东西，它的画工一定是非常的细致，非常的生动，那彩一定也是上得很鲜艳。好，来，朱贝贝，啊，你那一楼里面有没有这一瓶？我打破掉的那个。啊，打破掉了。不是，跟这个两个碗一起打破掉的那个。哎呀，可惜了。嗯，大概也有这么大，不是是青花的。哦。啊，青花的。嗯，青花的。你怎么把它打破了？你又拿下去当花瓶了？打破不是我打的，他们这个工人搬来搬去的。对。到这里以后打开才晓得打破了。哎，我说实在的，这个两个碗也打破了，真的还是要了解。四个碗打破了两个，你真的还是要了解一下。这个瓶子也打破了。贝贝没有关系，因为我们待会那个哈，那佩宇知道了哈，不要千万不要建太高价，不然他会伤心，因为他打破了好几个。哦，可以了哈。你看到他一路这样颠簸哈，从那个上海这样子颠到了那个基隆以后。风浪那么大，那这瓷器放在那个篓子里面，放在盒子里面哈，居然没有被砸坏，已经算是很神奇了。这个拿张船就听人家摆的呀，对，就是我，他那个小船呐、啊，他就摆在那个舱里面，他叫我摆的。来，我们给各位看一下，那这一个呢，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个呢是葵花碗哈，那这葵花碗的话呢，应该画的应该是黛玉，是不是？好，林黛玉的，一个是史湘云，一个是史湘云哈，来给各位看一下。你说总共有四个，总共四个，打破两个，一个花瓶，打破三样东西。那他们是一整组的吗？啊，一组的，一整组的。这个碗啊，是一组的，一组的，而且一样，花不一样就是。好，来，这应该看一下，应该也是一个老东西。好，来，这一个给那个邱教授哈，帮我们来好好看一下。您记不记得当初这个在家里，它上面是不是有盖子啊？没有盖子，没有盖子，本来就没盖子。这种葵花碗会有盖子吗？会有。这个算是茶盏的。茶盏。对，它是有点像是，有点像是茶盏有个盖子。你说像那个类似盖碗茶那样子。对对对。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哈，那您说这个是嘉庆年间制的碗，然后因为它底下有落款，对不对？它上面有落款，有落款叫嘉庆年的。嘉庆款，对。啊，嘉庆年间哈，那个这个也是放在家里面的，老家以前江苏盐城那边嘛，哈，摆在那。好，来这个葵口的一个白瓷碗的话呢，您估的价格呢是估10000块哈。好，佩宇可以哈。好，我们来评估一下哈，那这两件一起估哦。好，目前市场上的行情价是多少？请见价。6万元。哎，不错，好东西。这件也是清代的。这是一个六万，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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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个六万。那佩宇他说不够多，比这个贵。因为这一件，因为这件来讲，它的这个工艺比这个八仙的还要好。对。可是它的年代可能没有八仙久，八仙这个我觉得应该可以看得到清中期以前。这一个这个碗的话，我是看不到嘉庆，它大概是清末。可是因为它是比较细路的东西，就是比较细工的。他的那个就是这些人物啊，粉彩的部分画的都还蛮生动的，对。那像这一类的东西呢，其实就是应该是说《红楼梦》在乾隆的时候就已经很流行了，所以从嘉庆之后一直到清末，《红楼梦》的题材其实也都会变成中国瓷器的一个算是题材之一。好，来，这也是好东西，也是清朝的。你们家瓷器现在剩多少件啊？现在没有了，现在是剩这三件，打破这几个。剩这三件啊？哦，带瓷器不多，瓷器没带几样东西。哎，邱老师，我问一下哈，就有年代的古董里面，瓷器的保留会比较多，还是书画的保留会比较多？一般来讲的话，书画是比较少一点的，书画最少。朱贝贝，
带了非常多的名画来，那这些画呢，我们把它摊开来以后的话，所有的人都吓了一跳，因为这里面的话呢，搞不好，哦，朱贝贝，我说了哈，搞不好，可能你可以在地堡买好几间房子。我没有骗你，我先问一下佩瑜好了，这边有一幅画哈，是赵伯驹，那贝贝你有没有去查过赵伯驹是谁？赵伯驹我是看到了杨宗凯的这个辽宁的这个历史博物馆的馆长啊，有一本著作啊，他提到这个赵伯驹的这个画，他要这仙山楼有三幅。啊，有两幅已经发现了，是这个最后这个皇帝啊，溥仪是吧？对，在飞上飞机啊，飞苏联被扣了，在飞机上被扣下来的当中有一个，有一份赵伯驹的话，有一份这个，可是是音频啊，不是真的啊。另外还有我们北京这个历史博物馆有一份啊，也是仙山楼。也是音频，都是假的，不是音频啊。那你有可能收到真的吗？没的。他说还有一份，你博物馆收到的都是假的。他没有讲，他不晓得我有，我是看他的书啊。对。他说还有一份，就是真的，哪里去了不知道，有可能在你身上。所以我一看说呀，你说有你放两份当中，我的份是不是就是说真的？所以我就喜讯给他，我拍了一张照片给他。我说我这里有一份，结果呢？结果他结果杨院长啊，他也封我信，对，他说很抱歉，他说你这个信，你这个寄出来的照片呐、啊，第一个太小，啊，气候大也不能确认是真假，可是你这个上面写的这个鉴定审定的这个人呐、啊，我是知道的。你后来有没有带过去给他看？也没有。后来我就后来这个这个馆长啊，到台湾来了。对。到台湾来，我到大陆去了，错了。哦，错过了。错过了。以后我又回到大陆去打电话去去世了。那这话就已经是半年到一年了，就杨宗凯去了。他就去世了，去世，所以这幅画的话也没有给博物馆的馆长看到。佩瑜，来，我问一下哈，赵伯驹的画，他是宋太祖的第七代的一个传人哈，七世。那这个赵伯驹的画的话，如果在现今的一个拍卖会场上面，如果拍价的话，可以拍到多少？我觉得真迹出现两户地堡，大概5亿，大概没有问题啊。五亿？对啊，假设是真迹的话。这个价钱绝对有，对绝对有。对，来麻烦导播哈、把我们的镜头呢稍微拉近一点哈、来拉近以后呢，让所有的观众朋友们看，我们在节目里面呢，其实经常呢会让大家来看一下哈、您不用特别去看那个赵伯驹啊、这几个字，但是呢，麻烦各位呢可以看一下那个画纸，哦，那这幅画的话呢，我刚看了一下，它是用什么材质啊？这是绢布。这是绢布，对，它不是纸，这是绢布。现代里面还有没有人在用绢布？还是有，但是要有这样自然呈现的话，已经没有了。对，嗯哼。所以我们先告诉各位哈，这个是有年代的。好，到底有没有五亿的价值？你今天有没有人陪你来啊？我们也是这样的想法。我跟你说，北北，你没有把它拿去大陆，真的是正确的。不然的话，你拿过去的话，搞不好就真的会让它放在博物馆里面了。我先解释一下为什么说这张画最少我个人觉得可能会超过5亿以上。为什么呢？假设是真的话，它绝对有这个价的原因很简单，是因为其实现在在两岸三地两岸的这个博物馆三间故宫嘛，对不对？一个叫做台北故宫，一个叫做北京故宫，一个叫沈阳故宫。这三间故宫博物院其实都有所谓的赵伯驹的作品，但是这三间博物馆的这个赵伯驹的作品全部都是您刚刚讲赝品。赝品。都是赝品。那所以现在情况就很有趣了，说如果再出现一张，他不要讲是100%真实赵伯驹，就说呢，他有50像赵伯驹，50%像赵伯驹，这就不得了一件事情了。你要不要付个价？你认不认得看到？我待会看到我钱包在里面。变成有个负担了。你现在还可以把它当普通的话直接给我，没关系。我本没有很美是歌曲哦，我问一下那个李总哈，歌曲哦在上一集的没有？没有。
所以现在情况就很有趣了，说如果再出现一张他不要讲是百分之百真实赵伯驹，就说呢他有五十像赵伯驹，百分之五十像赵伯驹，这就不得了一件事情了。我现在就希望价格我们待会再说啊，我们先看上面这两幅好不好，那个是价值五亿哦，啊上面这个呢应该不用那么贵了哈。你要不要估个价钱？你认为这两张多少钱？啊，我待会看看我钱包多少钱够不够。来，我们看一下这一幅哈，来那个，哇，这个也很来，这个也很厉害。哎，朱贝贝，它上面画了两只动物，这两只是什么啊？这两只，又像狐狸，又像搞不清楚。像猴，又像狐狸啊，又像什么东西啊？他这看见，他应该是画的是狐狸啦，应该是狐狸，对，他应该是画的狐狸。然后呢，告诉各位哈，那个狐狸的毛一根一根，他都画得非常非常的清楚。然后呢，你看一下哈，那个狐狸的嘴巴打开来以后呢，那个嘴巴里面的那个舌头都还可以清晰可见。朱贝贝，这个年代是可以追溯到什么时候？这一幅画年代什么时候？年代的是什么时候的画？年代，什么年代？就是清朝还是明代的？我不知道啊，你都没有去研究哈？我研究是他们说是宋朝的，宋朝的啊，它上面其实没有什么题字，对不对？它唯一有写的是上面这一个"天下一人"呐，天下什么？那几个字很关键呐。如果说这个各位这个观众有兴趣的，回家自己可以练练看哦。啊，哪一个字叫做"天下一人"？把"天下一"跟"人"四个字合成写在同一个字。叫天下一人，那这个在这个宋代的时候的话，从北宋到南宋，所有皇帝签名啊，不是签自己名字了，都签什么知道吗？都写天下一人，可是写法不一样，这个有的人是这样写，有那样写，就对了。那这一个天下一人的格式，我们在我看的话，应该是南宋高宗，南宋的这个第一个皇帝，南宋高宗下面的那个葫芦印，看到没？好，有一个葫芦形印章，各位看说上面就盖什么字，知道吗？什么？上面写着御书。哦，皇帝的御书，皇帝御书，皇帝这个签完名以后盖个章，就叫做押，这个叫什么？叫画押。那这个东西是皇帝的签名，假设是真的的话，那这个东西不得了。为什么呢？因为现存的作品里面有皇帝签名的画其实不多。哎，在故宫里面的话，可不可以看到天下第一？有这个东西，天下第一人，天下一人是有的，天下一人有哈。好，来那个朱贝贝，我看那个天下一人哈。上面已经被重铸了好几个，已经变两个人了。是啊，是啊，是啊，是啊。你看这边已经变成两个人了。对啊，他那个变成天，然后下，然后那个断掉，变成天下半人。天下半人。来，这一件的话呢，南宋高宗哈所画的，那画作上面的话呢，有两只的狐狸哈。那这个目前市场上的参考价是多少？那边，请见价。25万。哇！贝贝，我现在很担心了，你那个有可能是五亿了，因为你这个你看起来妈妈他们给你带的东西是带的很好的东西耶，爸爸妈妈他们装了一篓子的都是好东西。他们挑的多少？因为我自己家的字画很多，对，就挑那么几，就挑了这么一点，因为也不好运，也不好运了。有我们家里运到上海，对，也不是那么简单。好，那我问一下佩宇哈，那就不会是宋高宗了吧？北北，我跟你讲，它是古画，我们看到是明朝的古画，对，是明朝的古画，年代大概是明代的，所以明仿南宋，明仿宋的。好，那这个画其实在我的看法里面，我也是觉得说，其实它比较趋近于明代的时候，大概在明宣宗朝时期，就是宣德年间，当时的话，宣宗皇帝本人很喜欢画画，那他喜欢画花鸟，一大批的画家专门帮他画花鸟画的。那这个画的风格就是我讲风格，为什么我们这样讲，知道吗？你看哈，在这个旁边那个山石的技法，就是说这个石头的画法，这个石头的画法是关键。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每一个朝代在画石头的时候，就是那个石头的这个皴法，怎么去下那个笔触啦，墨要多浓多淡啊，其实哈有一定的这个调到那个样子的。那宋代的话不长这个样子，那元代的话长这个样子吗？好像也不到，所以怎么办呢？所以我们看来看去跟陈董这个商量过以后，我们一致觉得说它比较趋近于这个在明代的时候的宫廷画家的技法。那为什么上面出现那个签名签天下一人，上面还盖了一个那个皇帝的印章？那有一种情况是这样子，因为你知道从明代嘛，对不对？明代到清代，那这个画就辗转一直被转卖。那转卖的过程里面的话，后来你看说哇，上面没有签名，
所以他就想想说，那我们来签一个这个比较早的时代的签名，就帮他做个假签名上去了。所以这个签名的话，跟那个原画的画作的话，年代是不一样的。是不一样啊，对，是不一样，这个更晚做了一个更早时代的这个签名，所以这个落款是不对的。简单来讲，就是说在后来辗转转卖的时候，那些古董商很坏的，那他为了要卖个高价，所以哈就签一个更早的时代来，这个也不想欺骗了，就是有点这个哄你这样子的。但实际上这个画是好画，没有问题。大家看一下哈，这一幅画的话呢，了不起也就只有 A4 大小而已。对，所以价格算是非常的高。好，另外呢，刚刚邱教授有特别讲到哈，这幅画的话呢，也有同样的一个状况，但是呢，我们也可以来好好欣赏一下，它上面呢有。落款啊、那写什么、写朱福，这边写朱福、那写边皇庆几年这样子的，对、那上面呢有两只这应该是丹顶鹤吧，仙鹤，仙鹤，仙鹤，然后上面呢在这个松枝上面的话呢好像有鸟，这边、这是不是鸟，一只喜鹊，喜鹊，这是喜鹊、这边有一只喜鹊在上头，这叫喜鹊上头松鹤长青啊，喜上眉梢了哈。好，来，那个我们的朱贝贝，朱贝贝您自己估呢？我不知道，贝贝您刚好像有点落寞，你前面这个25万有点不太满意哦。没有啊，我觉得应该那个比这个应该要低一点，因为我据这个杨宗凯啊，杨是馆长啊，他说这个朱啊。是徽宗的一个大臣。那个朱贝贝，您自己估呢？这个朱福的作品的话呢，现在价值大概多少？这一幅？我价值到当年不及皇帝价值。就啊？应该不及皇帝价值。他只有25万吧，他也不是皇帝。好，来，我们来评估一下哈，佩仪可以吗？个人看法。可以哈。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松鹤啊，那喜上眉梢的一个画作的话呢，目前市场上参考价是多少？请见价。28万，哎，更高哎，因为我觉得这一幅，它我们的看法是，它还是明代的一幅老画，那我会给它价钱更高，是因为我觉得它画的比刚才这个狐狸画的还要好。哦，不是因为虫蛛的关系，虫蛛不会加分。其实哈，这一幅画也是一样，我刚刚讲，就是在明代的时候那一批宫廷画家画出来。对。那在明代的时候呢，哈，他们有一组人，应该这么讲，有一组人，他们专门在画鹤这个题材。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当时哈，这个鹤是代表长寿嘛，对不对？所以哈，当时的话，这个皇帝很喜欢，所以下面有一组画家专门在画。那这一组画家的话，我们现在称为编氏家族，他们真的姓编，就是边疆那个边。那当时呢，哈，这些画家们画出来的鹤就长这个样子。对，所以其实哈，像这个鹤的画法，还有包括哪儿知道吗？我们来看哈，在鹤的下面这个地方有一个那个松树，松树下面不是有一些像是一些杂草位置吗？是，在这个地方。对，那各位看得到哈，那这个部分的话，其实你看到他拿那个石青，就是那个绿色那个颜料，点在黑色的墨点上面，对，看得到吗？很清楚吧，对不对？那像这样子的技巧的话，事实上宋代是没有的，这个是在明代的时候才发展出来一种画法。所以哈，光是这几个点，还有这两颗这两只这个鹤的画法，其实哈很明显的，它是来自于这个在明代的时候的宫廷画家之手。所以我再讲一遍，其实哈。这一个前面这个落款这个部分他又来了，为什么呢？因为也是一样，后面的人在把它加上去，是自己加上去的。那你可能要问说，北北，你可能要问说，那为什么明代人自己不落款？是因为这一些画家是宫廷画家，画完以后的话是要呈给皇帝看的。你自己画的话，呈给皇帝看以后还写自己的名字，你找死吗？那我再问一个问题哈，像这种画的话呢，是一个画家独立完成，还是分工的？像代工业这样子？有这样的情况哦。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明代的画工的招考它是分科的，分科。比如说考试不是说我考画家，不是这样子。他们哈是什么分作动物科啊，然后这个真的是这样。而且动物科还有分是画牛的。画猴子的，那能好画那个什么畜兽的、飞鸟，还有分开来，画竹子的是另外一科的人，所以画竹子就是专门画竹子，那画山水就专门画山水，所以他们是分开来。所以你刚刚讲那个分工完成有这种可能性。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一幅画。那刚刚呢，在前面呢，我们花了一段的一个篇幅呢，再特别介绍一下这个赵伯驹的一个画哈，因为呢上面这边呢有特别提到哈赵伯驹的什么仙山楼阁。图真迹，那不过呢，底下呢写了两个字，叫做"建深"哦，审定，
哎，这就很有趣了哈。另外呢，我们再看一下哈，这一幅画里面的一个整个的布局。那最主要呢，它的这个云海哈，那大山，另外呢还有亭台楼阁，另外这边呢有落一个款，这个款的话呢，其实现在已经有一点点褪色了哈。我印象朱贝贝这个款的话呢，这边盖的这张是什么啊？什么之宝啊？太上皇之宝。太上皇帝之宝，太上皇帝之宝，嗯，然后底下这边的章呢？这个章虽然模糊了，可是一定盖的是嘉庆鉴赏之宝。好，嘉庆鉴赏，好，嘉庆看过了，这样子。然后再过来呢，这边那个是南京是吗？南京公园是吧？不是，这个您说的是这个。那个这个的话，这个是一个私人收藏章，这比较不重要。那下面这边的这个章的话，其实非常厉害哦。上面四个字叫南京谢元，北平，你知道谁是南京谢元吗？不是谢元什么的，我搞不清楚啊。不知道他是谁，知道？我告诉你，他是唐伯虎。啊，南京谢元只有一个人，他是唐伯虎。唐伯虎。等一下我问一下那个朱贝贝，你这个年代是哪一个年代啊？怎么有那么多年代在上面？所以这是唐伯虎画的，但是他讲他这个这边有签名，签的是赵千里志啊。哦，这边对啊，他自己签名的。那这个地方这边又有一个签名，又有签名，赵千里志，赵千里就是赵伯驹。北北，你现在应该我讲是看到那个杨仲恺那个书上的讲，什么？他书上讲的。他书上讲。那您那时候看的话是赵伯驹是看这个还是看这个啊？赵伯驹啊，赵伯驹这个。看这个，我在小的心照不去。好，那刚刚那个我们朱贝贝在前面的时候也讲过了哈。那各大博物馆里面的话，我不知道故宫有没有照不去的、啊。台湾故宫，台湾故宫没有，他这个杨，那在中国大陆的故宫，他说全国就他据他发现的只有这三两张。中国大陆的博物馆里面赝品都是假的。第三张真的没看到。第三张有可能在这边，他说可能是你的最起码，我们不要管章了，底下这一个啦，这个可能是很关键，因为这个直接在上面了哈。那因为这个后面的话呢，他重新再裱过以后，他是其实是写在这个裱背上面的《赵伯驹仙山楼阁图》哈。这个究竟是真的是假的？我去。5亿啊，五亿！朱贝贝，我跟你讲，你这个可以买地堡。假设真的的话，假的真的，我假的了就。我觉得你的可能性很高。假的就是500了。朱贝贝，你这个那么小的这两幅哈，还不知道是谁画的，只是宫廷的御用的画家下去画一个呢，就已经25万了哦，两个加起来就是500000了。25万，27万是吧？对呀、啊，就超过50万啦，所以你这个可能性很高哦。贝贝，你有没有心脏病？我们需要准备一张椅子啊！要不要帮我扶一下？好，我们来评估一下哈，这一个，来，贝贝，那个请估价让你喊了哈，我讲一下这个前面这边了哈。好，赵伯驹仙山楼阁真迹图，目前市场上的行情价是多少？大概几百万吧。不是啦，你要讲请见价啦，他讲几百万，你要讲请见价这样子。请降价。请不是降价，见价，请见价要叫他喊叫他讲价格啊。你讲，我会帮你估价。我再讲一次啊，那请见价。好，来我们再一次哦哈，来啊对哈，好，赵伯驹的仙山楼阁真迹图，目前市场上的行情是多少？请见价。30000元啊啊，30000元，对，贝贝，那还是赝品了。我跟你讲，也不能说是赝品，因为我们来看的话，它我觉得它还是一幅老画。可是老画怎么只有30000？这幅很漂亮。那第一个，它老画它没有像前面这个看到那么早啊。前面这个我们看到明代，甚至于明初。这个比那这幅画的话，这没有到明吗？没有，这幅是第一个，就是它的就材质上，我们就先看它的绢布来讲，大概是清代，清代左右的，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来讲的话，就是说它绝对不是宫廷出来的，因为它的章
这个章的部分有很多的问题。教授，我先问一下，这个价格上面的话，您同意那个我们配鱼的一个估价吗？我觉得差不多，就这个价，就差不多就这个价。很可惜。好，我也希望它是真的。哎呀，我们一直等第三章在这边出现的话，这个我们不求五亿，北北后来刚刚讲的一个价格几百万，最起码也应该有吧，对不对？好，来，到底出了什么问题？跟各位解释一下，这张画的问题在哪个地方哈？来看一下哈，那我们这边有做帮各位做一个图卡出来，那这个图卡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哈，在右边这个地方有个印章叫做南京蟹园，那这个章的话就是在这个地方底下这边出现的。那先跟各位解释一下，这个印章是一个很大的破绽，为什么呢？因为南京蟹园是唐伯虎本人的书画章，一直说呢哈，这个我们你应该北边应该知道吧？这个唐伯虎的话，当年科举考试很顺利，考上南京蟹园，就是南京的第一名。所以哈，他非常臭屁的不得了，刻了个印章，说我是第一名。所以哈，这个印章叫南京蟹园这个原因。而这个印章只用在一个地方，哪知道吗？就是唐伯虎自己画的画，他才会盖这个印章，他不会在别人的画上面盖这个印章。他不会像乾隆。他不是这样盖，因为这个章只用在唐寅自己的作品里面。对。所以哈，他的章盖在这个地方，那不是很奇怪吗？对不对哈？一个大画家拿自己的书画章盖在别人的画上面，这是一个很不合理的地方。它哪地方不合理知道吗？最不合理的是这一颗章。那为什么我特别把它做成图卡呢？叫做石渠宝笈这四个字。为什么特别做出来呢？因为我在上面找不到石渠宝笈的印章。这个是谁的印章？谁的印章？这个是乾隆皇帝时期的印章，但是不是乾隆章。你可以把这个印章当作什么知道吗？当作是所谓的这一个财产清点章。为什么呢？乾隆皇帝搞个人收藏的这个事业的时候，比如说他喜欢这张画，画收了以后盖一个太上皇帝之宝，可是看完了嘛，对不对？那画要不要收起来？当然要收啊。那谁收？难道是皇帝自己收吗？当然不是嘛，对不对？旁边太监收。所以哈，旁边太监把画收起来以后的话，或者上面加盖一个印章，就我们刚刚讲那个石渠宝笈。石渠宝笈的话，就是当时的注入章，准备要清点之用的。所以哈，只要有这种皇帝章出现的话，一定会出现石渠宝笈。不相信的话，去故宫看，故宫博物院每一章上面只要盖有什么那个乾隆皇帝或嘉庆皇帝的话，那个在右下或左下角这位置，一定会盖在这个石渠宝笈盖在上面。那你可能会问说，那个可能是章盖在外面啊，后来这个做重新装裱的时候，这个被裁掉了嘛，对不对？不会的，为什么呢？因为那个是财产清点章，一定要盖在画里面。所以哈，这个是为什么我刚刚讲这张画印章出了一个大问题，就在这个地方。搞不好也是从宫廷里面流出来的啊。太监刚好没有收到，就是皇帝看完交给太监说你去收起来。太监讲了，太监都偷偷摸摸的就把画踹起来就走掉这样子。对啊，他又没有盖章啊。当然要这样讲也是可以啊。可是呢哈，他还必须要再把画再还回去才行。为什么？因为下个皇帝还要看了。所以他要锵的话，他锵两次才行。没有，他没有清单，下一个皇帝就看不到啦。没有，因为像这个章是嘉庆皇帝的章啊，所以有两个皇帝的章代表两个皇帝看过，应该就最起码有清单了啦。对，好来，但是呢，那北北刚刚有特别讲到哈，就是一篓子里面呢就是瓷器啊，还有画哈。接下来呢，我们要来看哈，来给各位看一下。这边呢有这个这应该是什么圆扇画是不是？团扇。团扇啊哈，来这边呢总共有团扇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总共有八幅的一个团扇哈。那您家里面您带来这个团扇的话，总共有带了多少幅出来？您记不记得？不记得了，我丢掉。丢掉。我这大概有六七张。丢掉。啊，是不要的丢掉。他虫咬了烂掉了吧？那你丢哪里可以跟我讲一下吗？啊，没有坏掉，我都就把它留下。就那个烂的人，我就把它丢掉了。我也不晓得画是。你知道吗？你看刚刚那个邱教授哈，非常的惊讶哈，因为我们刚拿来的时候，其实今天来上节目，那我们制作单位有拍到照片的话哈，就是前面那两幅，后面这几幅呢，全部都是朱贝贝呢临时带过来的。所以呢，带来以后呢，我们在现场的时候呢，邱教授以及这个佩瑜的话呢，花了很长时间在看那些画。然后呢，邱教授眼睛可以说是发亮的哈，他说哇，这些东西的话呢，真的是很少很少见到哈。另外呢，我们再看一下哈，这边的话呢，有两幅画，那这两幅画的话呢，上面有提一个字哈。好，来，贝贝，这一幅画是谁画的？我不知道啊，我不知道。扬州八大怪之一。我不知道，
没有人看过啊，这张花我摆在家里，没有人看过我这个花。嗯，我就是今天拿着来给你看。你们讲是羊肉八大怪，对，我也不晓得是羊肉八大怪画。好，这是羊肉八大怪哈，为首的，那就是金龙的画哈，百恶宴田富翁哈。那这幅画的话，北北不好意思，这两幅画呢，我们刚刚呢请我们的现场两位专家看。那这两位专家呢，他们有不一样的一个看法。嗯，啊，那我先假设好了，然后那硬品的话我们就不管它。我问一下那个邱教授，嗯哼，这个是金龙的画哈。那扬州八大怪里面的话，有一个人很有名，叫做郑板桥郑燮哈。那扬州八大怪里面的话，为首的呢就是金龙。如果说这一幅画的话呢，这两幅画的话，如果是真的是出自于名家之手的话哈，金龙的画作的话，邱教授这幅画大概价值多少？您说两张还是一张？两张，如果两张，两张嘛，对，两张的话应该有，我个人认为应该近千，应该是有。好，近千不是一千块哦，是一千，后面加个 W， 来近千万。好，哎，贝贝，我们买不到地堡没有关系，隔一条街有比较便宜一点的，但是也不便宜啊。这两幅画的话呢，也价值上千万啊。那现在的话呢，因为我们的两位专家的话呢，他们有持不一样的意见。哦，所以呢，我们这两幅画呢，我们暂时不鉴定。另外呢，还有我们的团扇，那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啦，哈，是不是可以麻烦贝贝，我们在明天的时候呢，能不能再来我们现场？那我要再邀请另外最起码在两位的专家，嗯，来帮你好好的看一下您的团扇以及这一个扬州八大怪的画作，好好看它有没有价值上千万的一个价值，好不好？好好好，我家里还有三个。好，我们请那个朱贝贝哈，朱贝贝，我们下次明天的时候哈，再把它带过来，好不好？随你什么时候。好，来，我们非常感谢朱贝贝了哈，谢谢您，谢谢。好，接下来呢，我们要特别欢迎的就是米雪，米雪你好。你好。哎，你好，你好，你好。好，来，米雪儿的话，您本身是从事什么工作？我本身是从事美容业。听说不止吧？听说你也是命理师，对不对？部分学习易经这样子。对。所以您看的是看易经？对。易经其实很难懂。就是最对我而言好像蛮简单的，所以你可以轻而易举，所以那个蛮容易懂的，马上帮那个李总算命一下，是不是？看一下面相，面相较好。我觉得我们应该要看一下那红宝，算一下那个易经它是真的还是假的。这样，我跟你说哈，有几个行业里面口才一定要好。第一个呢是命理师口才要好，一定要。第二个是卖珠宝的口才一定要好。卖古董的口才一定要好，因为卖古董的通常都有讲很多很多的故事嘛，对不对？你看刚刚我们那个朱贝贝哈，你看他光是那个人生的故事，我说实在，光是听他的故事的话，你不要看那些古董哦，就已经值回票价哈。对对对。那我听说那个米歇尔他的人生故事哈，他虽然现在也才40出头啦，但是他的人生故事也是蛮崎岖的。你以前还开过珠宝店啊？是的，我在20出头岁的时候，就是有一个因缘际会啊。然后就是先生的朋友跟我们一起，就是在国外的时候，在大陆，他有认识了一批珠宝商，嗯，然后有开矿石的，嗯，对，那我们就是对这还蛮有兴趣。当时的那个矿石它是蛮便宜的，嗯，那我本身他对珠宝就是蛮有兴趣的，嗯，那我们就是合伙，然后就是合开了一间小间的店面这样子。嗯，那我就开始对这个蛮有兴趣的这样。来，米雪来，我看一下哈，这个就是当时你在那个珠宝店里面的东西吗？这个不是，只有水晶而已哦。你那珠宝店没有卖红宝哈？没有，那时候还没有。不是，这个是在珠宝店，我朋友的珠宝店买的。哦，对对对，朋友那里买的。买多少啊？买多少？我当时的价格是，应该是不到5万块吧。就是35000，那您现在估呢？其实这颗还蛮大颗耶，3克拉多。3克真的，我忘记了哎，我忘记那个是3克拉。3克拉哎，你多久前买的啊？这个应该是，我想一下，应该15年了。哦，这么久。15年哦。好，您估呢？现在呢？现在最少也有8万块吧。好，来。如果是无烧的话呢，它的价格可能应该是不错的哈。
好，你看他是红的吗？那个李总露出红带黑，李总露出了贼贼的微笑。其实他的颜色色泽，我自己看一下，他没有那么美。但是那个我朋友跟我讲说，他叫葛雪红。我问一下那个李总了哈，葛雪红在上一集有没有？没有啊，没有。好，来我们来评估一下哈，这一个红宝石的一个戒指呢，3.14克拉，买入价格呢约在50000块，目前上上参考价是多少？请见价。啊！这一个红宝石的一个戒指呢，3.14克拉，买入价格呢约在50000块，目前上上参考价是多少？请见价。60万。好，好棒，是美甲的。这个是无烧的啊。其实这一件哈，你知道灯的时候非常漂亮，有没有发现？你看一下镜头有没有很红？可是你灯一拿掉之后，有没有很黑？天哪，对啊。其实我们看到鉴定师在看红宝石，第一个动作是先下荧光灯。大家知道，如果你是缅甸的鸽血红，你是缅甸的红宝石呢，或是莫桑比克的红宝石，它会荧光非常强。你这个宝石呢，放在荧光灯里头是完全没有荧光，真的。所以它不是缅甸的。那为什么还有60万的价值？对，我们通常看到没有荧光的这个红宝石，通常都泰国它一定会烧，烧过之后呢，它颜色会变漂亮。可是你这个红宝石，它暗暗的。代表它没烧，烧过的话，它的暗色、它的紫色跟黑色会去除掉。哦，更重要是它的内含物，我们刚刚看到它内含物是没有炸开来的，而且在那个 UV visible， 所谓这个我们的 UV visible 下面看呢，它在300到320，它上面的弧形呢是代表天然无烧的泰国红宝石。我们是不是可以看一下哈？我们可不可以近显微镜看一下？好，第一个呢，我们知道缅甸的红宝里头有很多的这个指纹状内含物，这个是宝石的侧面哈，所以你这个是金属，上面有镶钻石，你看到它什么？它很多的这个管状的物。这有一个，好，大家知道呢，缅甸红宝里头是金红石，它没有管状物，管状物会发生在这个哪里？泰国跟马达加加的内含物里头，所以证明这个东西侧面看呢，它没有金红石，它有这个管状物，它是泰国的。好，那我们再看下一张，这边是裂纹。哦，裂纹长得这个样子。对，那为什么说它没烧呢？你想想看哈，这里头有这些这个铁啊跟钛的那个内含物在里头残片，如果你加热之后呢，它的熔点不一样，所以它会炸开来。你看到所有的内含物熔点都没有，它都没有炸开来，所以这个是非常少见的泰国红宝石。过去2-3年你会发现说，哎，老师都说泰国红宝不好，那为什么现在这么贵？因为没有东西了。对，你知道吗？矿石越来越少，没错。其实你刚刚讲那个50000块，我真的很怀疑你这个的真实性，我觉得它假的可能性会很高，要不然就是有处理过的，怎么可能那么便宜？那时候才5万3万可以买到红宝石。我跟你讲，你估出来估一个60万的价值，你知道现场的话谁掉眼泪，你知道吗？我们的猪贝贝啊，我们猪贝贝带了一堆的古董来的话，加起来都没有你那个红宝石来的贵，你知道吗？对不对，贝贝？猪贝贝，那时候你应该把那些整箱就把它换个钻石，换个红宝，你看了不起3万块、5万块，而且最重要的，贝贝，你待会把那些古董卖给我。而且那个蛀虫没有办法把红宝石蛀成一个洞一个洞，对呀，那个都蛀成一个洞一个洞的，而且上面都有水蛭纹，这个。告诉你，你们不要这样子，人家明天来哈要拼1000万，我看你这些加起来的话有没有？来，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哈，这个的话是什么？这个是黄宝石，这是黄宝？是啊，还是黄钻？黄宝不是黄水晶吗？这么小一个？对啊，黄钻应该是黄钻吧？你这有可能黄水晶呢？是吗？他说黄钻，应该是黄。他跟我说是黄宝石，这应该是黄宝石，应该是黄宝石，应该是黄宝石，归类在黄宝石。因为我有看到里面有纹路了。你买多少钱？我买多少钱？也差不多5万。有同一个人买的吗？对，这两件是同一家买的。哎呦，对，这两件是同一家。对，这个你会记错价钱？不会，因为我买东西我会看我的能力范围所及。很小是没有错，但是它颜色是顶级的。我们讲 cognac 就是威士忌黄色，你没有发现多漂亮的威士忌黄色啊？好，来您估呢？现在呢？
现在估，大概八万五吧。八万五。你刚刚那个也是估八万，差不多。哇，因为我知道现在的白金应该都是涨价，然后钻石。我们待会只估那个裸石就好了，只估裸石。我们估裸石。好，来这个黄宝的一个裸石呢，大约是在一克拉以上哈。目前市场上参考价是多少？请见价。3000啊？怎么会差那么多？这不是同一个地方吗？怎么会这样子？对，这个呢非常典型的哈，我们在锡兰有一种矿，它是这种白色透明的，我们叫牛奶石，叫 Guenda。GUEDA， 这很明显就是这个 Guenda 这种石头呢，它加热形成的哦，因为里头没有任何的内含物在里头，而且我们刚刚在所谓的显微镜下面呢，跟我们高阶仪器下面看呢，它很明显是一个无色的透明的宝石，然后加热过之后让上面它颜色产生的，所以很抱歉，这不是天然的。所以我们看到的那个 Whisky 的颜色的话，也是烧出来的，是假的，没错，这个一般人应该看不出来，对，这必须要仪器，这连这个我们肉眼都是看不出来的。好，来。接下来呢，我们要来看一个哈，就是冰种的一个手镯。哇，你这个惨了！发生什么事？惨了？哪里惨？啊？不是高潮迭起。等一下，我很兴奋。等一下，我告诉你，没有啦，因为你买一个冰种的手镯5000块，你怎么敢买？对啊，我光看那个价格，不敢买。为什么不敢买？欸，这个5000块？你听过水墨子吗？有啊。但是它是搞不好是很久以前啦。你这几年了？这个也差不多15年有了。哦，也是15年前。这是我第一个我自己存钱第一个买的那个玉镯子。对，而且也是友情价。现在外面除了水木子之外，还有一种石英岩玉，看起来好像，而且会放光，很闪。真的啊。哎，我跟你说，它这个手镯拿起来的时候，我其实摸的感觉就不太对。真的。我觉得它有点。发生什么事？就是那个。质感，我不知道，就是那个他是蜜语老师，你放在手上有什么感觉？冷的还是热的？还是你觉得哎，它很舒服，看起来很顺眼。哎，它有还有一个光，对，它有一个光，宝光吗？光泽很美啊，真的哈。对，好，好，买5000哈。那现在呢？你自己估呢？5000啊，现在应该3万块。如果是冰种的话，应该不止啦。我先问一下李总，如果这一个手镯的话，是真的是冰种的一个手镯的话，大概价值多少？当然不止啊。如果它不是。当然就不到5000了，对啊。那如果是的话呢？是的，后面有6个0。天哪，6个0，所以不会，绝对不会是他的3万哦。好，来，我们来评估一下哈，这一个冰种的一个手镯呢，买入价格是5000块，目前市场上参考价是多少？请见价，38万。哇！怎么会？这个质感真的摸起来的重量都不对啊！因为它其实比较薄一点，但是它又放光又纯又白。它这个地方，因为我觉得它的保水度很够。没错。因为我曾经去翻过那个珠宝鉴定的书，我有去稍微做一下研究，是我买了以后我才去学习的。然后我觉得说，我应该是直觉上告诉我它是对的。你回家可以用易经算吗？真的假的？可以啊，真的假的？真的假的？不过真的，不过真的有人这样子哦，他们直觉有时候用直觉下去买的话，他们。上回也有来过一个观众朋友，他也就是这样子。我说他有学过吗？他说他没有，他就是直觉觉得他是对的，他就这样子买。但是一路上就全部都对的。因为我有朋友跟我讲过一句话，说玉会他会等人，他会等他的主人出现。对，然后不是随便女人买了就喜欢就会套。你现在还要再等到？最近比较忙一点，所以我比较没有去寻宝。你没有去寻哦？对。来，听说那个李总，听说你是刚从那个香港珠宝展出来哈。那香港珠宝展今年听说彩钻，那独领风骚，但是呢玉听说停下来了。对，没错，那彩钻呢，全会的会场都在找彩钻，而且没有，尤其是蓝钻跟粉红钻，市场上没有货了。那翡翠会不会再跌下来？端看现在中国他们现在打车之后的今年的状况，因为去年整年都是不好，今年呢，如果呢他们有点起来的话，也许玉还会起来，不然的话，其实你看上市的公盘，我们说过6月的公盘很差的。所以如果现在想要买玉的人，最好可以等一下，是不是？可以再等等，再看看。对，所以你很聪明，最近都没有去，所以玉会等人，我们要等他。是玉会等人，我们等他降价的时候。可是呢，你知道吗？你等的时候，你想说明年再去，或者是下个礼拜再去，那个好的玉呢，它就便宜卖给别人了，就被别人等走了。是的，那个很漂亮的美女就嫁给另外一个老公了。所以我告诉你，要快一点。来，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个是春奈彩，最近这个其实好多，最近很多，以前很少，以前这个矿石很少。你知道为什么吗？最近好多，因为最近呢，他们缅甸现在很厉害，他们在抛光的时候呢，用一种抛光的粉，上面用紫色的，看起来好像。我们节目里面。
面之前也有曾经介绍过，带一带。但是它 这上面的话呢，带一点那个春色，那也好像抹上去的，这也像抹上去，也很像抹上去的。他们现在很厉害的抛光粉上用紫色，所以一打整个它本来是白色变紫色，对，把它染上去这样子。不是染色哦，它就是它的那个抛光蜡。蜡打上去，可是你戴久的时候会掉。嗯，对，所以如果是这种呢，就对不起了。嗯，好，那个我们这个最少也有八年。八年，哦，八年。你买入价格是买28,000啦。对，28,000。好，我们朱贝贝已经在收东西了哈，他说他不想再看你了。他说你的两个东西的话呢，都已经比我们那一堆啊要来得高了哈。朱贝贝，贝贝已经，我们那个贝贝已经不管他1,000,000的名画，他已经要把它收起来了。那个张什么剧，那个跟我换这个镯子好不好？要吗？他不要，他不喜欢你这种东西哈。好，来我们来评估一下哈，您自己估呢？春代彩的手镯，您自己估多少？38,000。38,000，我们来评估一下哈，春代彩手镯目前市场上参考价是多少？请见价。16万。哇塞，这个也这么高啊？当然啦，是整圈的紫色啊，然后我刚刚看过了，没有任何的胶跟那个粉在上面，所以它看起来真的很像现在外面最流行的，有没有？用那个紫色抛光粉，因为整圈紫色，而且它绿又好怪，晕开了，好像真的 C 过 B 加 C。很抱歉哈，很多东西看起来像假的，结果是真的。嗯，可是我这样子看的话，我觉得好假。它里面的那个石花是不是也有很明显的石花，很像逼过，但是我们刚刚看过了，没有任何逼过的痕迹，也没有上色，也没有胶。对，所以我觉得你真的是跟那个玉有缘，我看你戴了两个玉都没有，很有姻缘吧？对，你可以再赶快下去寻宝，里面开珠宝店里面做彩砖。那个李总，它上面的这一些绿的话，这个全部都是。